第一轮要有请的是我们的宋茜、侯明昊对战我们的金晨、刘烨，有请。你数钱我来问，我都不知道。你就提问，然后呢，我就借着我数钱的空档，然后我就快速回答。这样的话我就不会。但他的问题很刁钻怎么办？我们上面有这个。他的问题一定很刁钻。你就尽可能的给我多点时间，你快点问。放心吧，姐，有我们俩呢。你干事我放心啊。叶子姐，你是问对面啊？不是，我问倩姐吗？不是，你问对方的人，肯定是干扰对方的人。哦，干扰。怎么可能是自己人问自己人啊？你喜欢什么？苹果？还喜欢什么鸡？还喜欢什么鸭？好无聊。待会儿我提问我就问那种，我不能跟你们说。1加2加3加4加5加6等于几？不是，等于6。答错也无所谓。答错继续答。我数学很烂。答错继续答。你知道等于几吗？你刚刚问那么快。继续答。等于几？我不知道。1加2加3加4加5加6是吧？等于20。学过奥数的是不是？加2加有口诀。我也不知道，乱说的。我就问那种龙生9子，请说出其中3子的名字。一个都不知道。饕餮貔貅。不知道了。来，我说一下规则，好吧？我们两队呢各派是2人参加，一个人数钱，一个人负责向对方数钱的人提问。数钱的人呢需要边回答问题边数钱，答错或者是不答就会被喷气惩罚。2个人中最先答对数额的人可以获得胜利。还要喷。注意，我们在回答的问题的过程当中，如果你随意报就是不正确的数，我们视作无效。对，你不能猜，比如说大概是多少，你就开始，比如说7万啊，26，对，这不能乱说，你一定要数出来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来准备，红包就在这里面，准备。好难啊！天哪！来，石头剪刀布赢的先提问。那咱俩吧，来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好。这边先提问，小猴子先提问，预备，计时开始。哎，晨儿，那个什么，哎，现在几点了？你自己看，你自己看。好，来换刘烨问。好，下一个问题，倩姐，请说出3个拒绝加班的理由。钱少，累，睡不够。说出你的3个代表作。男蓝北虎我都知道。好，下一个，请说出3个你最近聊过天的异性艺人。田家瑞、侯明昊、荣子珊、钟子珊。OK。自己人还在帮。说出你最害怕的3件事。虫子，怕高，怕人多。完了。好，请说出你自己最大的3个缺点。眼睛大，腰短，脾气差。眼睛当然是缺点，你看一下我。羡慕。眼大缺点，我这个好吗？你也大。哪儿大？那个眼角大。那个瞳孔大。好，小猴子提问来。你觉得你自己最大的3个优点是什么？点完了。多少？多少？80。不对。哎呦，不对。我的数错了。不对。我数完了。多少79。
回答正确。多了1张。没事儿，很棒。获胜的是皇子公司，好，来祝贺。牛啊！钱少不了啊，钱少不了，加工资，加工资，优秀员工，钱少不了，钱少不了，必须加工资。但是我不得不说，倩倩答题答得非常好。是因为倩倩答题的时候她停下来了。因为我每次都是数到了整数停的，我那个有没有可能真的是80张？有可能，因为我是10张10张停下的。嗯，有可能。我每次回答题都整数，主要你答得太认真了。不是，但是我每次停的时候，我故意答题的时候，我就数到了整数答的题，所以我最后一个确实是80张，就最后一个是10张。我们是不是就是80张？因为我在想，会不会我多一张啊？钱少，累，睡不够。田家瑞，我们有多了10万块钱。请说出让陈好会失眠的3个原因。先，陈老师写。什么原因？失眠？豪姐失眠的3个原因。妈呀，那能是啥呀？啥呀？不着急，还没跳舞呢，先跳会儿舞。啊，老想着冲过去了。失眠的原因，姐说我不失眠，这谁能顶得住？都让人家说了3个失眠的原因，他肯定是有的。要订机票，要订酒店，要第2天的行程。很精彩，朋友们，很精彩。来，先大家推到蓝线之后，舞蹈开始。大陈会，你领舞，哎。阿里，陈姐的短视频平台好像有这个事。开抢！等会儿，预备，走，大步，大步，走。好，没事，在后面排着，排队。来，请说出让陈好失眠的3个原因，能答对2个就行。来，钱啊，算账，就是因为那个账算不清楚，失眠。对了，真假的？有这个。对了，倩倩再来一个。因为喝咖啡。好，回答错误，到后面排队。怎么喷的是猴子大笨猪？到后面排队，来。回答错误喷我干啥呀？因为他们跑偏了，来。钱，算钱。要从头一模一样的说，钱，算账算不清楚。对，是吧？算账嘛。对，好，钱不好分，对，分不清哈。他们他失眠的原因。学生那个学生作业完成不好，工作焦虑。好，错误。好，来下一组，来。回来排队，快点，对，加快速度。钱算账。想一个。倒时差。回答错误。来下一组，来，弟弟妹妹来。换了新的环境。不对。好，来。豪姐有可能因为是
房间里有蚊子睡不着。好，回答错误。好，回答错误。好，来，不是你问问我呢？第一个是算账算不清楚，第二是因为饿。回答正确。问什么？欧哥，没吃饱，饿了。欧哥，还有一个是越想睡越睡不着。哎，好，祝贺田家瑞和倩倩，你们俩可以选择拿走任何一个人，你们各拿一个，对不对？两个都可以。哪一个人？各拿一个。对，如果拿的话就拿5万，如果扔骰子的话就有可能拿10万。但是也有可能是0。不，对风险太大。不，四面是0，对两面是。咱不拿骰子，咱就偷人我钱们。就固定的。拿人钱，拿人钱，怎么能叫偷呢？我们光明正大拿了。拿谁的？光明正大拿谁的？钱多。总裁的呀，我们肯定保总裁啊，我们拿2个总裁的。2个总裁。现在所有人的金额都在上面，大家可以看到。啊，这么次，哇，丁程鑫30万，陈卓21万，哇，黄子弘凡153969.5，杨迪8万6，我的天哪8万6。那我保你们的总裁跟我知道对吧？跟我都没用，不拿你拿点钱。我们一个拿丁总的，一个拿黄总的。对，我俩一人拿1个总裁的，除了我们总裁之外的。哇，不但把自己的成绩往上拱，还保住了陈好目前第1的位置。他们决定拿丁程鑫5万，拿黄子弘凡5万。好，题没答上，还没拿了。不是啊，他们不让我答题，还没出发呢，没有，我都想出发。不是，他们误会了，他们以为你最高，现在他们不会了，现在不会了，对他们肯定会让你对。我刚才就不是最高了，已经开头啊。行啊，姐。哎呀，放心了，女人，哎呦，还是你了解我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下面是异口同声默契题，请各位注意，异口同声默契题就是我们会出一道题，然后你们俩要异口同声说同一个答案，也是这个按照到达的顺序轮流答题。好，请各位注意，现在有请邓恩熙来示范动作。啊，定哪个动作呢？是这个。一休哥。OK， 来，叶晨。咋了？啥意思啊？没事，抢。有人太快了。咱俩吧。男女都。开抢，来开枪。我踩你踩我，踩上来，预备走，1、2、1、2。其实还好，就把脚后跟放着。加速！咱已经没机。没关系，他们不一定答得住。好，来站到这后面来，站到这后面来。因为生忍呢，因为。这样的，我示范一下，比如说我会说，请说出最喜欢的食物，3、2、1，火锅。OK， 两个人要说一模一样的啊 OK， 一模一样啊，好吗？ OK， 好，是这个来，问题吗？对，不是。做好准备，来，请说出旅行当中一定要带的东西，3、2、1。好，来下一位，好来。这个
咋说呀？他又换了，他又肯定又换了。但不管怎么说一个字儿。来，两位来，请说出最讨厌异性什么行为？3、2、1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来淘汰，来淘汰。等啥呀？我没听清，我空耳了。我们先来点儿，狗苹果，睡觉。如果是地方的话，最喜欢的节目是跑六，然后地方就是家啊。请说出早饭爱吃的东西。3、2、1。鸡蛋。好，太多。咱就说一个字。来，迪哥和那个好，请说出宅在家里最喜欢做的事儿。3、2、1。睡觉。回答正确，恭喜。怎么样？爽不爽？他们也可以答吗？没有了，这题没有了，但是给你们一题，你们过个瘾好不好？好，过个瘾啊！我来准备好了。请问冷战多长时间会分手？3、2、1。6。你冷战了，你就给他放6啊。好6。那这个题型就这样了，我们下面请来迪哥和刘烨，你们选择。掷骰子。迪哥，你手刘上，你烨来掷骰子。要掷骰子。迪哥掷。迪哥先掷是不是？迪哥要掷骰子。我们总经理掷骰子。要谁的？是谁的呢？迪哥，这算是哈。你们总裁之间的决定，那个抗衡我们就不要你的啊，不要。迪哥，我们一个公司的，你傻呀？好，拿谁的，迪哥？目前员工最高的是田家瑞，11万多。没看见，你没看见。哇，田家瑞11万多。第一个。我想把一个宋茜的那个，我想值宋茜的，因为宋茜的那个玩偶太值得送出去了。迪哥，你怎么在这样？好，选择倩姐的，对不对？来，准备10万，哥们儿，直接来个10万。 1、2、3，走！来10万，走，10万。到底是10万还是0呢？10万！10万！恭喜迪哥！没了，你没了。没那么多钱啊！现在杨迪会变成186889，而倩倩还倒扣2000。再赢回来，送我一个，到时候送我一个。